呀，家人们，今天又是满屏刺身的快乐。给你直观的对比一下它的鳌虾有多大。这种有人把鳌虾剥好给只管吃的感觉，真的太爽了。Hello， 你们的嘴替又上线。今天要吃什么呢？我也不多介绍了，看前面跟标题你们都已经知道啦。咱们现在就是一个出发。这家店已经不用我多介绍了吧？我们看它的菜单啊，它有这个598的，然后这个是498的。我个人是觉得，如果你不是特别爱吃那个蟹鱼子酱，或者对鳌虾一定要新西兰的话，你就可以点这个498的就划算。品的种类的话不是特别多，就相对比其他的日料自助的话，啊，它铁板的这个好吃，这个也好吃。这边就是一些烤物啥的哦。我那天吃了这个蛋黄酱焗虾，我觉得不好吃，我不推荐你们点，所以我今天也没点。你真聪明。今天的第一口给铁板牛排里，特别的嫩，牛肉那种鲜甜味。我也很喜欢特别嫩会爆汁的牛肉，这个真的非常推荐，口口标准。它是那种弹嫩的牛肉，你咬下去牙齿跟肉之间会有一点反弹，同时那个瞬间又爆出汁水，超绝。整体的调味的话，就有点像广式那种炒菜的味道，洋葱的那种甜味，咸香的。下一个来这个牛舌，这个也是我的爱。还有那么好吃，切的特别薄，特别嫩，嫩中带着那种爽弹。调味的话，它就是淡淡的黑椒味。就你们喜欢吃肉的，我推荐多点啊。喂，下面来冰鲍鱼，可以对比着我的拳头，这是它的鲍鱼，很大一个。吃这种鲍鱼才有满足感，肉厚的比我1指宽。视频人有没有跟我一样爱吃鲍鱼的？我特别爱吃鲍鱼的螺肉类的，这种有点韧劲的、饱满的。哎，你看还有个问题，上海的工作会包吃包住吗？我知道一段群里有个粉丝，他们公司是那种每个月会给他们充几千块钱饭卡吧，就他们可以在园区里面的那种餐厅消费。我觉得这个好爽啊！接下来咱们开炫刺身，第一个给金枪鱼。肥糯，这个稍微应该也是。3位你们来吃的话，我推荐点云南的，不是那种很肥的，它是有点糯的，刚刚好，不会让你腻的那种。云南的肥美，那种汁香。哦，谢谢。下面来鹅肝，它上面是有个黄桃酱，然后有个薄荷叶，这个吐司你是可以不要的。哇！它这个鹅肝没得说，不管是调味还是口感还是做法，我都很喜欢。
外面是煎的有点焦焦脆脆的，你一咬开它煎的焦脆的皮里面就是爆浆，搭配的黄桃果肉也不会过甜，不是厂鹅肝那种纯香。而我最喜欢是上面有那个薄荷叶，因为我很喜欢薄荷叶的味道。我们老家就有各种薄荷炒肉、薄荷炒牛筋、薄荷炒猪脚筋、薄荷炒陈螺，好好吃。你们那边有什么比较地域特色的调料吗？就大部分都会拿它炒的，就像广西酸笋炒一切。但有一说一，广西的酸笋是真好吃啊！你们喜欢吃螺蛳粉、喜欢吃酸笋的，一定要去一趟广西本地吃，真的跟袋装不一样，好吃非常多。我在这里要提前说啊，我上次跟那个鱼蛋来的时候，它漏单非常严重。我不知道它别的店，然后当时我们来的也是这家店，漏单特别严重。下面来我在日料里面的爱当冰淇淋吃的红酒鹅肝，它这个红酒鹅肝做的也好吃，绵密细腻，一点都不腻。上面这个蓝莓酱也浇的不多，既保留了鹅肝本身那种醇香肥美的味道，又给它增加了一点清爽感。那天那个粉丝就是第一次吃红酒鹅肝，他说原本以为这个会很腻的，原来没有，真的是像冰淇淋一样。喜欢吃甜品、奶油蛋糕这种的，一定要试一下红酒鹅肝。这一小碟就是它的30份海胆啦。哇，先掉舌头。海胆的味道就有点像那种黄天鹅的生蛋黄，就是那股醇香的味道。然后它又多了那种刺身、虾身应该有的那种鲜甜，反正就是特别鲜。把赠送的这个小青龙刺身吃了，就是这么一点儿。就我觉得我只觉得这个跟你吃那些什么鳌虾刺身没有太大区别，就跟虾肉刺身差不多，不知道它为啥贵。来扒牡丹虾，它这里牡丹虾也是超大，我们可以对比，比我之前吃的日料自助牡丹虾要大好几个号啊。今天是一只幸福的松鼠鱼，你看我这两边鼓的哟，被虾肉撑起的幸福。我们来今日份的完美收尾，一串红油鳌虾。完美收尾，你看。好啦，今天美食到这里就吃好啦。喜欢这个视频的话呢，别忘长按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下期见。